大家好，我是钟汉良。我小时候教那个广东话叫做大贼，就是跟邻居玩那个躲猫猫，你就走怎么都找不到我。然后到后来，大人叫大家，你老骗人，都是你。我小时候比较调皮的时候，会捉弄别的女生的发型，口香糖把它放在女生的头发里面，然后结果还是被那个老师罚站了。我小时候就比较调皮的能量都在那个学生的时期。我没有记错的话，应该是我在中学，我们学校那个朗诵合唱团去学校跟别的学校比赛，拿到那个全港第1名。我们拿奖那天就有记者来拍了，我们就10几20个学生一起冲到那个记者的镜头，然后后来他用到了一张照片登在那个南华日报，有我的脸在里面，只有5、6个我就抢到镜头了，所以我记得特别深刻。记得那句第一句怎么念 ？The cavity is a mystery cat， 一只神秘的猫，我记得下来。我小时候想当一个芭蕾舞者，就是你看到天鹅湖，就有一些片段觉得哇，那当然是一开始是被芭蕾舞的女孩穿那个衣服动作视觉动作，然后另外就是你想要哇，如果变成那种人，王子，对，很厉害，就一直想，从小学到中学被舞蹈系，可是那个时候不会跳舞，也不知道自己会跳舞。你一开始是就做伴舞吗？我其实考进去的，就是考进无线电视台的舞蹈训练班，当时很流行嘛，就是学跳舞的人如果能考进去，都好像是一个指标啊。当时，其实我毕业就本来想一心想舞蹈，这有点叛逆期，妈妈的话也没有太完全听得进去，就一心想跳舞，就什么都要跳舞，在长辈的心目中还是有一点未知数，就是那种你能跳多久之类的顾虑。我记得你演了一部戏，那是你的第一部戏，是哪舞？少年舞。那怎么跳舞就去演戏了呢？当时其实有点被安排，被挑选去。当时可能觉得我适合，就是当时比较少有的现象，就是电视台用2个不知名的人去演。当时有一部戏叫《少年舞》，这个戏在香港一播放以后呢，有点像一夕之间全香港都认识这2个小孩，就是你会觉得一下子哇！你那个时候其实是在香港 dancer 跳舞183呢，所以那个时候第一次到台湾来，害怕吗？当时小不害怕，我害怕。现在你知道我觉得我如果再要我选择，可能会有考虑很多。30岁以后害怕。回想我95年当年出那张唱片，最少唱一个我唱了100遍有了。我每天的表演量是疯狂的，所以我可能一天要去30个地方唱舞熬夜。你可能上一台车你要去不同的地方，一下车你就上台唱歌跳舞，一天30次是比较正常的。每天上不完的通告，没时间睡觉，打歌一定要上综艺节目，哇，疯狂！就是一天多你可能排7、8个通告，就卡得死死的，就是忙到没有时间想事情，就干，好像你打电话回家里都不是每天那种。我有1、2年是比较不知道要做什么，但那个时候其实还是很多工作的邀约，但我就想要做一点别的，那叛逆的心好像又来。我记得应该是99年第一次去内地拍戏，很多事情都不适应，因为那个时候是正冬天，寒冬，有一些天是会到零下20度的，然后我就其实比较难忍受。那个时候后哥有教你一些方法来御寒，让自己觉得我要好好演这部戏，好好做，然后以后一定会很多人看到，就是你会把自己调整的比较正面，就没有什么大不了。我常常觉得拍戏过程很苦，但是呢，只要过程很开心，你就会觉得没那么苦。就是很多个不同的阶段，有很多快乐、悲伤，有压力，每一次的都是一个新的挑战，每个角色都不同，所以每一次都是新的挑战，我就战战兢兢的一步一步把它完成。我每一次演戏就是要很隆重的对待这个剧本跟人物，你就要了解它、读它、感受它，然后一步一步去完成它。遗憾的总会有，很难做到十全十美。
我就带着一点点遗憾去下一个旅程。我们是很乐意去接受这些批评的，因为没有人做得完美的，你要做一些正面的、正确的讯息给观众朋友，对啊，要不然就可惜了，对啊。如果因为得到错误讯息而错过或者没看孤芳不自赏，我反而觉得这个可惜。我觉得是磨练过，因为我去拍戏有好多年了，还有很多要克服的，比如说外在环境，比如说冬天穿夏天衣服，这很多外在的因素。我都完毕了。在下顾西章，我叫穆胜。纳兰性德，我姓厉，战南星。我是御前南方总捕追命傅红雪。在下乔峰，在下楚北捷。我徐令仪，我是梁东哥。我齐天白，我是杨慕初。鄙人杨马四，叫我候补就行。我是何平安，我慕容峰。我阿四，李崇光，我于杰，我陆立成，我是何以琛，我是程天佑，我是路飞，我是方浩生。我就觉得，持之以恒，总能找到一些新鲜事啊，没做过的事，做坚持。我就要站在这里，不怕热，不怕困，不怕累，不怕饿，哇，就是什么都不怕。反正我就是喜欢，我也喜欢演戏，我也喜欢唱歌跳舞，我自己也不会设很多限制给自己。有可能旁边人觉得有点这个不要紧，我就会试着闯闯看，可能你会有一些不一样的收获。可能你是会看到我之前去跳舞啊，去跳街舞啊。之前我也很担心，我行不行，我可不可以？但你现在回头看整个过程，你会觉得哇，这4个里面也收获很多，而且真的原来自己在那种压力下是成长的挺快的。有很多的时候，有很多天，很多个瞬间，觉得这个怎么过啊，这关怎么过？但你之后过了以后，觉得哇，刚刚那个怎么过去的？就是人的意志力还是可以让你能战胜一些你觉得不可能的事。终其一生，不过是为了寻找自己更多的可能性，过朴素的生活，做最美的梦，忠于自我，藏于人后，洞察人生。愿以后每一次带给大家的都是相见不晚。相信你的直觉，去奔跑吧，我会一直在这里等你，等着当面跟你说谢谢你，我们都没有辜负自己。随心所欲是人最难的境界嘛，就是天马行空的那些想法，不是每个人都有的。你一定要做一些疯狂一点的事。我就是挺天马行空的这样的事情。是的，就是正乐观啊，总是天马行空的想法嘛。热爱自由啊，对，我觉得我都还蛮想很多事情，想很多好的事情，想很多美的事情。别人好，很多人好，这个社会就好。这个社会好，这个世界就好，世界好了，你一定会好。我们都来祈一下福，展望一下我们下一年，展望一下未来。是不是每年生日的时候许的愿望都是世界和平？世界和平，是啊，人生就很平淡，我不愿意，我就觉得如果人这样活一辈子就白来了。我觉得猫像我也慵懒，没有这个其实就怕无聊了，就是人就有惰性嘛，跟猫一样，但是你一定要让自己改变，对啊，就打破那个惰性，就好像人都已经习惯做自己最舒服的事。我也要带着这段回忆踏上新的征途。没有啦，你可别喜欢上我。